2025年最值得入手的4款封神 iPhone，0到4000预算，口碑销量最好的都在这里了。看不起安卓，只想买苹果的话，我只推荐这4款。1000多预算 iPhone 13，据说呀，10个果粉里边就有9个用过它。一方面呢是当年的安卓集体翻车，另一方面是 iPhone 13这一系列苹果罕见的挤牙膏了，性能不缩水，5G 信号很稳定，就连续航呀也比同时期的安卓旗舰机要好不少。真的是1000多预算里边性价比最高的 iPhone 神机。唯二的缺点就是没有高刷，拍照一般。如果对这两者有需求的，2000到3000预算13 Pro 和13 Pro Max， 没错，推荐过来推荐过去还是13香，是真香。性能方面搭载 A15的满血处理器，在性能排行里现在都是名列前茅的。一个6.1黄金握持手感，一个6.7大屏体验感，都带有120赫兹高刷，非常的丝滑。影像方面更不用多说了，广角镜头、长焦镜头应有尽有，后置3摄1200万带激光雷达，包括现在还有很多人拿它们用来直播带货。但是最推荐的原因还是因为它降价太香了。经过时间的洗礼，13 Pro 我们的批发拿货价来到了24张，13 Pro Max 是27张，真的算是现在最值得入手的旗舰机。3000到4000预算 iPhone 14 Pro Max， 相比13 Pro Max 呢，提升了未来几年都不会淘汰的灵动岛设计，以及后置3摄提升到了4800万像素。同样的角度拍摄下，在细节方面处理的就是要比1200万的好。性能配置搭载 A16满血处理器，用个4、5年也不会卡，并且也能满足你未来4、5年对用机的需求。我相信在看这个视频的时候，你们里面有很多人最近在打算入手这款吧。OK， 兄弟们，董已经做了7年手机了，在选机用机方面，如果说有不懂的问题，可以随时打在评论区，我会根据当下的行情以及你的用机需求，给你做出来最适合你的判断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想在华南北淘好货，记得关注董，散会。